王爷，一切都已备好，我们随时出发。你出发以后，按照你的要求，宁峨眉会率领100凤子营的骑兵与你随行。你出征以后，就能看到他们了。青鸟为你驾车。从现在开始，爹说的每一句话，你都要谨记在心，啊，王爷，世子。魏舒阳。王爷，魏舒阳，博学多才，尤其是在武学上的造诣非常了得。以后啊，你要多仰仗他。魏爷辛苦了。世子不辛苦。他叫舒修啊，你是见过的。他呀，熟知江湖上的各种门道，如遇什么特殊情况，你可问他。什么都可以问哦。小心点儿。那辆马车怎么没人啊？一会儿车夫就来。你跟过来干什么？江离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。莫名其妙，江离又不与我同行。你是？我坐哪架呀？啊，这边。你安排的？是啊。我行走江湖要江离何用啊？你这一路，这总得有人替你照顾这个起居住行吧？丫鬟那么多，为何选中江离？你要真把江离留在府上，万一你二姐的那些手下再对他不利，该怎么办呢？就这么一个理由。啊，奉您此行，有劳您多费心了。哎，你别抹车上！这人谁呀？这个，哎，压在听朝廷下的大魔头，啊，哦对了，有一点你要切记啊，不能给他拿剑。什么剑？什么剑都不能给。木剑呢？木剑也不行，好歹给个名号吧。你的另一位车夫来了，巨剑吕钱塘。见你个鬼的吕钱塘！你不就是那个刺杀我的林探花吗？在下吕钱塘见过世子。你声音都没变啊，你还骗我？在下吕钱塘见过世子。这是哪一出啊？你此行的第一站就是青州，青州林家已经被靖安党逼上绝路，有他陪同你去，有利无害。所以你是逼他低头了？他想救林家，必须得低头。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。你们林家在青州还存有一口气，想要保住这口气，别忘了我跟你说的话啊。是。到底安排了多少？你放心吧，有那老家伙在啊，就算翻天覆地，也一定能保你周全。这老头到底是谁啊？只要他愿意，自会跟你透露。你走后，我会去往京城。爹在朝堂，你在江回，只有我们父子俩联手，才能保住世系罔替的北凉传承。啊，一路上小心。走吧。你这一路还有多少计划？踏路而行，自有前程。
吧。北凉来信了，出什么事了？与你无关。不能这么说，将来你我会是一家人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。红痴，古剑在你手里。滚！男欢女爱，天道使然，这上阴学宫里能配得上你许魏雄的，非我莫属。哎，你还是再考虑考虑吧。您怎么亲自来了？徐凤年要出北凉。哦，他不是刚游历3年了吗？这次不是暗中行事，有迹可循。胆子真不小。话说回来，他出北凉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杀了他。朝廷有旨意。没有。师傅啊，我跟他无冤无仇不说，他将来还有可能是我小舅子，我杀他，对我有什么好处啊？他死，北凉必乱；北凉乱则天下乱，天下大乱，你才有出头的机会。这么说来，杀小舅子也有点意思。没有旨意，我不能亲自出手，只能送你些手段了。凤子营100名骑兵，就在前方后面。我还以为你一出灵州就不管我，直奔龙虎山而去了。军令已下，凤子营送你东行。军令让你送我，你就送我？当然，军令如山。你不是要接黄毛回来吗？军令上可没这条。到了龙虎山，我会自行离队，以个人身份救回小王爷。凤子营骑兵在前方官道等候，不在官道边，在林间等候。为何？无军令时，避免惊扰百姓。这都不懂吗？那就麻烦宁将军，去把人带来吧。是。世子，请留步。重甲铁浮屠，你是典雄处。请世子稍等片刻，我家将军要亲自送行。我记得你是陈之豹麾下，请世子安心等候。我若是不愿意等呢？世子出行也不使唤一声，路球愿为马前卒，为世子这边坠镫啊！庆典呢？让路。楚将军，你这弩怕是射不穿铁浮屠的生铁甲。要不你试试？
请，铁浮屠让路。陈将军让世子等一等。北凉王其姓徐，不姓陈。宁将军，难道真愿为这世子效命？不让你让开。有胆子冲朕看看！都闹够了没有？北凉内讧的罪名谁担得起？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让开，准备冲阵！瞄着！你不是要保护徐丰年吗？等他快死了，我自然会出手。外面百战精兵，你一个人能挡多少啊？千军万马，不过就是插标卖首嘛。大话谁不会说呀？陈之豹，你小心点啊！万一我这有人松了弦，你不知道什么下场啊！我刚出灵州就着急追过来，这么急着想杀我？典雄处，将军，典雄处可护你东西。咱俩关系没这么好吧？为了北凉，你暂时还不能死。为了北凉，要不你先死一死？这没你的事儿。世子的事儿就是我的事。都别争了，我拒绝铁浮屠同行。有宁峨眉的凤子营就够了。他素来厌恶你，若要保护你，恐怕不能尽心竭力。难道你和典雄处还能欣赏我不成？由我下令，典雄处就是死，也会护住你。不需要。你想清楚，离开北凉，并不安全。宁峨眉，在，到龙虎山之前，你能护住我性命吗？只要有军令在，凤子营不死绝，你就不会有事。比起你，我更相信他。铁浮屠归营。重骑退了。你担心那小子？谁担心他了？我是担心我自己。外面骑兵对冲，徐凤年有你保护，我能怎么办？我已经决定接手北凉了。你不够资格。这次出行就是给自己争一个世袭罔替。这些都不重要，要接北凉，必须3点：一，心狠；二，多谋；三，人脉。这3点，你都不够。你这话说的跟徐骁差不多呀，能不能有点新意？对。你呢？这3点你都做到了吗？就这一个，要不咱……我倒是挺看好他的。这家伙是有点本事，所以他才留不得呀。别胡闹，世子可不该把世袭罔替的事给说出来。这种事儿瞒不住人的，提前说出来，对北凉也好，京城也好，都让他们提前做个准备。你回吧。陆球要护着世子出北凉呢。徐骁马上进京，到时候你护着他。真的？就这么说定了。小的明白，世子一路小心。出发。
小丫头资质不错，想不想跟我学点真本事？不学。为啥不学？当年来求老夫想做我徒弟的笨蛋，可以从北凉排到东海。所以笨蛋才想做你徒弟啊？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。这倒是啊。连我自己都快忘了自己是谁了，又有谁还能记得牧马牛啊？上次见面还是要杀我，这会儿成了护卫。习惯了就好。我记得上次不是这把剑。此剑名为赤匣，是上主国给我的。你是读书人。读书人也会用剑。读书人心性难测，说不准哪天你还会拿剑刺我。只有你活着，上主国才会给我林家最后一条生路。林家现在如何了？已经被靖安王抄家。那你应该去求靖安王啊！你投靠徐骁有什么用？你根本不知道你爹有多可怕。就算改名换姓，他也终究姓林。你想说什么？这样的人留在身边，恐有祸端。我看过他的眼神，他连命都可以不要了。这种人杀不杀都一样，心已经死了。那我替世子时时刻刻盯着他。世子，怎么不进去？今晚我守上半夜。不用守夜了，凤子营附近扎营，安全得很。生死还是不要交到别人手里比较好。下半夜谁守？我们已经出灵州了。我知道啊。既然已经出了北凉，那我们就有机会了。什么机会？逃啊！去哪里？去哪里都比这儿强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徐凤年入江湖，徐骁为什么指明要你跟着？你想过最坏的可能是什么？我死。对啊，说不定就要死。徐骁杀了这么多人，为什么偏偏让我活着？
关键时刻，楚国公主的命还是挺有用的。他要杀你？不是杀我，是拿我的命换东西。江离呢？前辈哪里人？你总得有个准备啊！我这不是在读书呢吗？读书能有什么用？武功你还能现学啊？读书收钱，我这一本读下来能收7贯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着赚钱？你也知道，楚国丧葬习俗繁琐，这死一次好费钱的。我就一直在想，我无亲无故，亡国亡家。等我死了，这要是连葬礼都办不全，是不是太可怜了？你赚钱是为了给自己下葬。那你为什么要一直刺杀徐凤年啊？是因为恨徐家？不是。还能是因为什么？因为世子寻你，终于要读书了。我陪你一起去，只叫了江离一人。我钱盒子放帐篷了，我一定替你收好它。读书吗？没错。不是这本，去车上那些。可我都读了好几天了。没读给我听就不算钱，还是一字一文，读完就给。你不觉得难闻吗？是啊，闷了一天是有些难受。篝火那边烧了热水，你自己去洗手洗脚去。我不洗干净别回来。读哪本？就先读这本《千剑草纲》吧。见者，凶兵之首，生而未杀，万世之初，天炉坠金，古先得之，炼而为钢，遂成剑矢。此为聚水火之奇，用阴阳之候，取刚柔之和，以力分山色，天地为之商。剑以刺激身形为术，所谓梨花舞袖。飞空白雪，日月跳丸，回马思乡，皆为奇术之用，术可轻传，为道难言。接着读啊。我数数多少次？读完一块儿算。100字100文，明明是97个字，多出3个哪儿来的？不就多3个字嘛？你怎么这么小气？钱是我出。97就97，我继续读了。剑道，守微致虚，其意幽深。道有门户，亦有阴阳。正心修气，与神俱往。呼吸内实，法尽不僵。都是屁话。这书啊，误人子弟，满纸荒唐。前辈知道这书？千剑草纲嘛。杜思聪在写这本书的时候啊，是想抛开剑招技巧，专求剑道剑意。可惜终究水准不足，反而有失偏颇。写书的时候我就训斥过他，可惜他还是走错了路。写《千剑草纲》的杜思聪，被您训斥过。他来求教于我，在雪地里面站了3天3夜，我才勉为其难的点拨了他3句。你就吹吧，人家这本《千剑草纲》可是被黎阳朝纳入武库的，
你有本事自己也写一本啊！老夫一向独来独往，心中万千气象，不屑付诸笔端。还吹，没完没了了。我继续读了。前辈都这么说了，换这本《杀精剑诀》试试。杀精剑诀。入海千里，有声巨兽，乘潮而行，其声如雷，养无畏锋刃之心，纵万顷波涛，一剑斩之。想法虽好，但剑诀不行啊，撑不起这场面。这本啊，还比不过刚才那本。好，那再换一本。这个，《绿水亭甲子习剑录》，王重楼给的剑术小册。这本是求剑术招式的，你大黄庭都没稳住，练这个有啥用啊？太玄感应篇，有物混成，先天地生，唯相无形。内功真解是武当的框架，想把大黄庭变成自己的真气，就得靠自己去解。有道理，那不念了。那再换一本。今天算了。我才念几个字啊？我算一下，195个字，195文钱。臭老头，我洗脚了。就你话多，不然我能读好几本呢。你算算，你到底欠我多少钱了？老夫可没钱啊。凤子营呢？跟在后边1里之外。可离你那么远，怎么保护你啊？这不是有前辈吗？姓徐的小子心机深呐，他调开凤子营就是盼着有杀手出现。想看你出手，从你手段猜你身份。哎呀，小丫头聪明啊！哎，不过这小子打错了算盘。我只保你性命，你手下死绝了也与我无关。凤年他们应该出雍州了吧？从脚程上算，该是如此。出了雍州，就到青州了。青州的靖安王一直和我们北凉针锋相对，世子在青州恐怕会有些波折。楚禄山，在，你就不要随我去京城了啊！我答应过世子的。你们轻装前行，到达青州需要几日？2日便可。啊。哎，你呀，就守在王府门口，一旦收到了药营送来的剑穗，你立刻率领本部骑兵赶往青州。义父是要我马踏青州，那不就成造反了吗？那我赶去青州该干些什么呀？啊，到时候凤年会交代给你的。那您怎么办啊？京城确实有很多人想让我死，但我一旦去了那个地方，非但没有人敢动我，而且他们会想方设法的保我周全。知道为什么吗？有我北凉大军在，义父便高枕无忧。走了。义父，哎，北凉军权交于谁手啊？啊，镇守北凉，非陈之豹莫属。行。
耀英呢？剑碎。把床给我搬过来，老子就要在这儿等剑碎。老子跟你们说话了，搬床去。是，快去。福将红甲，贵爷爷知道这东西来历。我和世子一般年轻时，天下曾有4大宗师，其中之一便是这南国福将红甲。前面拦着那个就是。可这福将红甲人当年刺杀先皇，被人毛寒雕寺亲手剥了甲胄，这尸体和红甲都挂在旗上示众，这可做不了假。奇怪了，这红甲又是哪来的？会不会是福将红甲人的子女？不可能，天下红甲只有一副，如今该藏在皇城才对。我去试试。轮不到魏爷冒险。叔兄，李钱塘。剑马一用，随你用。枪！咱俩谁先谁后，出手也得分个主次吧。我的。还好，不是4大宗师里的福将红甲。谁说不是？那这福将红甲应该更强才对啊！这红甲出自龙虎，是上古战甲。可是很少人知道，这红甲可以分成5具，对应5行：金木水火土。这是水甲，大雨倾盆，威力最甚。那2个打不过他的，叫他们让开。停手！回来！朝我来的。这就完了？
福将红甲一化为五，确实不如归一时强悍，可也不至于那么容易被击败。这都没死，虽身有死，这已经不算活人了。到底是人还是邪？知道他好强，我怕是对付不了。小舅子还真不好杀，硬杀没戏，再找机会吧。幸亏我练的是刀，不然瞧见前辈刚才这2剑，怕是落下阴影，再也没有提剑勇气了。你的刀也不怎么样。哎，呵呵，怎么样，小丫头？比不过白虎脸。那丫头是不错，可与我相差甚远啊。人家双刀舞的比你好看，嘿嘿，我也会漂亮剑法，长得也比你好看啊，这也能比呀？所以我不做你徒弟，别想来。你的天赋真的不比外头那小子差，若跟我学剑，必成大器。我这身份，本事越高，死得越快。你怕姓徐的小子杀你啊？我看他舍不得。呸！那家伙阴险毒辣，什么事做不出啊？我教你啊，保你胜过他。不学，练武太苦。想学的时候记得告诉我啊。为什么非要教我？你天赋不错，还有那蛮不讲理的精气神也合我心意。嘿嘿。他呢？那小子天赋不错，只是心思太深，还得再看看。这2剑断了生机，可看上去还活着，怕是最后一口气了。
兄弟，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杀我？看来是不想说。他不是不想说，是不能说。怎么讲？我看了，这人神智受损。神智受损？刚才出手可不像。看，整个甲胄内部都刻了。是什么？其中奥秘，就怕要问车上的人了。你看，这是什么呀？那红甲人身上的。这面刻的是什么？瞧着诡秘，这世上怕是没人知道底细了。小子心思不正啊，拐弯抹角来探底细。前辈知道。知道你就说呀。这是真气。真气。这符箓是用特殊材料刻下，作用是流通真气。真气在这些纹路中流通，不仅仅是流通，还能储存真气。最奇妙的就是，这符箓将真气传入这里，脑袋里。所以说，外面那人不是天生神力。这红甲阴损得很，等于是培养一批死士，再用甲内储存的真气助其伤人，所以我才下了杀手。那里面的人，宁死也不会投降。人埋了也就算了，怎么还把那套甲带走了？如此手段，研究看看。前辈说这福将红甲一共5具，虽说这次只来了1具，难保下次不会全都出现。谁说这次只来1具？方才在树林里还有3具等着。就刚才？那为什么没出现？当然是怕了老夫了。等等，这样加起来也不过4具，还有一个呢？我怎么知道啊？不好，宁峨眉。世子，世子，遇袭了。世子，有一红甲人偷袭凤子营，结果如何？是在下无能，凤子营死伤了40多人，都无法留住那个人，只是将其逼退，最终还是被他逃脱了。宁峨眉甘愿领罪，只求世子饶了凤子营剩余的将士。按北凉军律，作战失利，兵将无能，是何责罚？最少鞭打，最重斩首。我们这边也遇上了红甲人，他们2个对此可是束手无策。你能将其逼退，已是难得。我再多问一句，激战中，凤子营可有未战后退之人？一步未退，只有战死的凤子营，没有逃命的北凉兵。好，死伤过半，勇战不退，可称骁勇之士。此战凤子营勇战得胜，有功无罪。起来吧。宁峨眉替凤子营谢过世子。你把剩余将士带回北凉吧。现在看来，此去东行怕是条死路。北凉铁骑何曾怕死？阵亡的士卒要不要回家？你把他们带回北凉，然后再赶回来。我会放慢速度等你。收买人心的手段不错，新兵的不好说，剩下的兵卒恐怕会为你战死。凤子营没那么容易被收买，我也不愿他们战死。你是世子啊，他们为你死是天经地义。我接手北凉就是为了颠覆这样的天经地义。这小子有点古怪，
不说我，前辈方才那2剑惊天动地，我还是忍不住想问前辈名号。我用剑，你可以猜猜。不用猜了，他是李淳罡。小丫头，你怎么猜到的？剑神李淳罡。60年前，剑神李淳罡横绝一世，一把木马牛战遍天下，未逢敌手。你的剑我听说过，连我自己都快忘了自己是谁，又有谁还能记得木马牛啊？原来你当时听见了。60年，您今日几岁了？修真气的活得都比普通人长。你小子一身大黄庭伽蓝，比我还能熬呢。那既然是上一代剑神，你的剑呢？就你，不能问吗？没什么不能问。与王仙芝一战，我的木马牛被他双指折断了。王仙芝赢了，剑都断了，当然是他赢了。然后你要去挑战王仙芝？我就拿个剑匣，不一定非得挑战他。你知道徐丰年要去武帝城？知道。那你还去？你以为我躲在地下是因为败阵断剑怕了王仙芝吗？难道不是？打架打输了有什么可怕的？我躲着，只是因为我发现自己是个蠢货而已。世子，咱们要是绕道而行，1天不到就能离开雍州。如果走后山，恐怕要耽搁时日。我知道。世子，车里真是李淳罡？应该不假。这都怎么了？一个名字变成这样。那可是剑神李淳罡啊！江湖代有奇才出，这一位独占鳌头50年，他当年的剑法那是冠绝天下，这风采宇内无双，真是令无数侠女痴迷，天下剑客敬仰啊！顾兄，你也痴迷李剑神吗？我可是听他传说长大的，对我来说，他就像剑神林凡一样。青鸟好像没反应啊。我就是个丫鬟，嫌贫爱富的，对穷老头什么的没兴趣。姓林的，你呢？吕钱塘，你呢？吕钱塘，我好歹是个读书人，他若能考上状元，我便钦佩。这闷葫芦。咱们抓紧赶路，晚上住观里，遮风挡雨。怎么感觉世子越到青城山，就越高兴呢？你怎么知道这儿有个道观？我掐指能算。那可真厉害。世子，这道观有些古怪。哪里古怪？后院的树都被人给伐了。哦，都用来烧火了。烧火了？当时找不到木柴，就把树都给砍了。啊，原来世子来过。3年前跟老黄住过这儿。你过得也不容易啊。
苏修和吕钱塘出去捕猎了，看看能不能搞些野味回来。要我说，还是人多好。上回我跟老黄窝在这儿，饿得头都晕了，就没人愿意出去找吃。怎么？什么东西？砸人啊！凤子英不在，今晚就是最佳机会。那个吕钱塘之前不是读书人吗？看起来身手一般，我们就把他当做突破口。你倒是挺了解的。哎，你听到我说没有？就这么说定了。青城山的白果鸡，这都被你们找着了，这下有口福了。世子喜欢就好。吕钱塘呢？在外面呢，说要守着马城，不用搭理他，整天阴着个脸，看着就烦人。哎，我要鸡腿。嘿嘿。哎呦，老黄也喜欢抢鸡腿。建九黄，我只知道他叫老黄，好吃懒做，烤地瓜最在行。来啊，要吃自己拿。手上拿根棍子干什么？添把火。莫名其妙。3年前，世子和老黄在这儿待了多久？有些日子。怎么会留在此处？不是留下，是被山匪抓了。这山里有山匪？是啊，看见火光来的。没杀你吗？是群傻乎乎的山匪，有老有小。看我跟老黄饿得不行，还分了半只烤鸡给我。还有这样的好事？到后来都成了朋友。离开青城的时候，给我塞了好多吃的。重游旧地，是想再遇故人。还真挺想见到他们的。若是能看到火光，没准真会出现。把他给交出来！人还不少啊。这就是傻乎乎的山匪。不是他们，奇怪了，这应该是他们的地盘。世子，我常在江湖行走，依我的经验看，占山为王的山匪被换了人，就2种情况。还敢聊天？拿我当假人呐？就是。赶紧把钱掏出来！站这边，女的站在这边来。第一种被夺权赶走，那第2种呢？被新势力赶尽杀绝。我们一个也不浪费。小丫头还学着别人拿匕首。各位大爷，我若是交出这位美人，能否放过我们？反正我们都要死了，能不能再问个事儿？之前的老孟头去哪儿了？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待会儿我先砍的就是你。舒修，世子，一个也别让他逃了。多努力一点哦。
给我上！是。别张嘴走啊，进来聊。饶命！我有眼不识泰山，还望大爷饶命。来青城多久了？1个多月了。时间这么紧，没见自己的寨子吧？寨子是原来人留下的。你把他们杀了？没有。但是我知道他们惹祸了。惹祸？惹什么祸了？圈个老神仙抓走了一个10几岁的小丫头，然后姓孟的那伙人又去登门要人，结果一个都没出来。小雀儿，青阳为什么要抓那丫头？听说青阳的老神仙擅长采阴补阳，可能是看上了。抓进去多久了？我们来之前的事儿，不到2个月。大爷，你还有什么要问的？我都说了。杀过多少人？没杀过，我们都是苦人，都是被逼无奈干这个的。魏爷在，往南不远有个小坡，过了山窝就是寨子，麻烦魏爷帮我看一眼。好。把人给我看好了。世子放心，一个都跑不了。世子去哪儿？出去走走。一起。这儿便是阴阳亭，传说青城以此亭为界。山下是阳间，山上是阴间。阴阳恐怕没这么容易分清吧？是啊，这世上本就是阴阳难分，人鬼莫辨。纸笔给我。别动。世子，这夜这么暗，世子是如何将山势看得如此细致的？这亭子以前来过，这景色是记下来的。去哪儿？多喝了点水。我怕黑，得找个人陪着。又怎么了？现在人少，正好溜走。没地方可去。哎呀，你别在这儿废话了，反正你先跟我走啊，等我把猫带上。
世子，您是怎么找过来的？哦，我看见火光，就过来看看。山寨那边怎么样？关了好些女子，都是抢来的，都已经家破人亡了。他们没想着报仇吗？想，可是怕。最后，都走了。那些匪徒是宋官吗？我们两个开玩笑呢，我们不想逃，我们两个。徐骁只让我保护徐凤年，其他人和我没有关系。你们走吧，我不拦着。赶紧走走。不用了，北凉离这里不远，我若真跑了，一支信鸽就能把消息送回去。你总得试试吧？没机会，何必徒劳？哎，我。我是觉得你不想走。外面说话你能听到？我想听见就能听见。怎么样，小姑娘，要不要跟我学武功啊？有了一身本领，走也好，留也好，都随你心意。不学。世子说了，被伤害的人害怕了，没关系，他们的仇，我们来报。什么意思？寨子里面那些女人的话你可不能信，她们都是贱命啊！我们有很多金银财宝，都可以献给你们，只要你们放过我啊！八空。我怎么不行啊？我教你啊。哎，徐哥哥，我就知道你会走的。等教会了你，我再走，好不好？那，你以后要回来看我。一定会来。世子大宰，这是把山势都记下来了。总不能白走了这河山。人都杀了，舒修和吕钱塘把人埋了。魏爷爷是有话想说。世子，为什么不把他们送去官府？我送去的人，官府未必会杀。跟北凉有仇的，朝廷都会保。当然，这些只是些山匪，无足轻重。但我就是怕万一啊，这么多条人命的仇，不想让他们有机会逃出生路。那些山匪也是罪有应得。不是所有的山匪都这样的。
当年老孟头，别说杀人了，打劫的时候遇到苦命人，他还要自掏腰包。我跟老黄身无分文被他给劫了，走的时候他倒给我们好多钱。那也算义匪，根本就不能算是匪，只是活不下去的山民罢了。他们老弱妇孺都有，还有个小丫头，叫做小雀儿，天天缠着我，跟我学吹叶子，还老是偷老孟头的肉干给我。就是那个被抓去青阳派的小丫头。青阳派吴灵素，先帝御赐，青城王名号，自立神霄派，继武陵门派，又是皇室耳目。青城是北凉境外第一关隘，这吴灵素，其实就是暗中监视北凉。我知道，这次路过青城山，本来打算好了，要避开青阳派的。世子做得对，此时正跟朝廷保世袭罔替，就不能和吴灵素起争执。我答应过小雀儿，要回来找他。被抓这么久了，到如今什么都晚了。是啊，晚了，救不了了。收了吧。成大使者需借机用人，权衡利弊。反正人已经没法救了，这账大不了将来再算。可万一人还活着呢？世子，大局为重。魏爷爷，我恐怕不是干大事的人，我要闯这青城山。